加拿大新冠肺炎疫情最新报告，资料来源于约翰斯·霍普金斯大学。截至加拿大渥太华时间5月29号12:32，北京时间5月30号凌晨3:32，加拿大确诊病例90027例，加拿大死亡病例6982例。加拿大渥太华时间5月28号12:32至5月29号12:32，加拿大新增确诊病例434例，加拿大新增死亡病例28例。加拿大渥太华时间5月28号12:32至5月29号12:32，疫情点评。加拿大新增确诊病例和新增死亡病例较昨天都有所下降。新增确诊病例较昨天下降了1046例，新增死亡病例较昨天下降了172例。我周一到周五下午更新视频，欢迎大家订阅，记得打开小铃铛哦，这样您就可以接收到发布新视频的通知了。